大家好，我是小天。今天我们来修一台小天鹅的水磨坊的洗衣机啊。这个洗衣机还是个高档货，然后客户反映说就是洗涤的过程中很响，但是我刚才试这一个快洗的时候这个声音又正常，而且我们去转动它这一个波轮的时候也不像是有东西卡住了啊。因为如果就是有东西卡住的话，应该我们去转这个波轮应该有声音才对。但是我们去转动这个波轮这一点阻力这是离合器的有一点阻力是正常对吧？而且就转这个桶的时候也没有发现有什么东西卡住的痕迹，而且搬一下它这个最多也就是说有点灰尘，看起来比较脏而已也不像是有异物卡住的。像涡轮洗衣机如果有声音的话，我们第一个检查离合器，第二个吊杆的话这是回力，什么问题都没有。而且它来说据客户反映，那个声音就像那种齿轮的声音但是我们去转这个离合器感觉没什么声音，那么我们就着重它洗刚才试了没有问题对吧？那么我们着重就是说试它的甩的功能，然后看一下甩是不是声音不正常。我们先打到单脱水，给它启动一下。现在我们甩，我们知道第一步应该是牵引器开始工作对吧？现在就是这种哒哒哒哒哒哒的这种声音了。它现在内筒这个是带锁的它现在内筒没有工作，就说但是水流的声音我们从这个地方又能够听到排水的声音。但是它就是响。现在工作的话，我之前跟大家说过，如果想要去维修，先要知道它每一步环节是干嘛。它现在只有牵引器在工作，那么这个声音很有可能就是牵引器发出来了。我们先把它这一个背板给它拆，我们将洗衣机的背板拆掉，就拆掉就行。我之所以放倒，是等一下怕照得不清楚，大家看得不详细现在把电源插头插上，然后我们打到单独脱水，直接打到单独脱水，再听一下现在已经上锁了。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说过了。它排水是正常的对吧？它这种洗衣机的构造这一个排水阀与这个牵引器它是分开的因为正常的话正常一点的普通一点的洗衣机，它是单靠一个牵引器同时拉开离合器与这一个排水阀对吧？现在好像又不响了而且我们从下面看，这个离合器旁边它这个离合器的拨销已经被牵引器拉开了对吧？所以它现在不响。但是可以100%的锁定，刚才的声音肯定就是牵引器所发出来的我们多试2下，看这个故障还会不会发生。然后刚才横着的时候，它这个牵引器没问题但是现在把洗衣机给它扶正了以后，它现在内筒已经转了，它时不时这一个牵引器就好像力不够一样的，它就会弹开，噪音就是这样发出来的那么现在没什么好说的，我们直接把这个牵引器给它更换了再说。就是这个它可能就是因为这个马达它的一个线，或者说它的马达力度不够，导致这个拨销它拉动的时候有的时候力不够，就又弹回去了，造成这一个离合器就打齿的声音现在我们就把这2个螺丝给它拆了，把这个牵引器给它拉下来刚才找了一圈也好像没发现一模一样的就给它配了个差不多的。然后像这种的话，我们一般比一下螺丝之间的孔距这2个螺丝的孔距是一样的对吧？就说这2个螺丝与螺丝之间的孔距是一样的，然后这2个拉线的长度，钢丝的拉线间距长度是一样的，就能够装我们就把这个给它装上去。旧的牵引器我们拆下来，然后我们再将电线直接对颜色机就行了像这一种排水阀与牵引器分开的这一种，有的时候大家来问我的话，我就会给大家带入歧途因为正常的话应该都是牵引器直接负责活塞拨销一起拉动，但是它这个因为我刚才没拆，我也不知道它2个是分开的刚才它又能够排水，所以我会优先考虑离合器，结果一拆开发现它的排水泵与牵引器是分开的，那么我就100%锁定是它的牵引器出了问题，而不是离合器好了，判断就是这样判断的，思路非常重要所以我会有的时候就是说问问题的时候，我会问大家是在多少分钟之内发生问题，因为你知道时间以后你就会知道洗衣机现在应该是哪一些部件在工作，那么有声音也好就说跳闸也好，那么你就可以快速的锁定问题所在因为它刚才只在脱水开机的时候响，那么肯定就是牵引器或者离合器出了问题，那么就没什么好说的，更换牵引器，它这台洗衣机就肯定能够恢复正常的好了，这期视频到这里了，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庭方面不懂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看到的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感谢观看，再见。